当他的为人比较海派，或是他跟经销商的 kimoji 搞得比较好，各位听懂我意思？那个就是他掌握通路嘛，掌握他的配销系统，对不对？哈，那个部分呢，我们叫做行销，对不对？所以有些老板当中之所以当中很专业，但是生意做不好。老师现在讲的时候，希望各位帮你的家人想想看，或者说我们在讲课会谈一些这种东西。你父亲、你母亲当中现在还在做生意，可是生意做不好，你去观察他的问题在什么？听懂我意思了哈？或者是您的家人在开店，在开店的时候当中来店开不好，问题在哪里？不是你们的，他一直研究我的面明明比隔壁好吃，为什么卖的没有人家好？我的自助餐明明当中怎么样？那个料又比别人好，又比别人便宜，为什么卖不过别人？听懂我意思吗？你的很好吃啊，料又很好，问题是你的里面当中苍蝇跟蟑螂很多啊，你听得懂我意思吗？对不对哈？我吃一个什么豌豆炒肉，里面吃了三个豌豆，里面有两个不是豌豆，是苍蝇头，听懂我意思吗？好，开玩笑，不要理我讲得很恶心啊。好，听懂老师概念，所以很多人不太懂这个东西。第二个，传统生意当中为什么做不好？很多老板的财务结构是有问题。赚到多，有些我跟你讲，有些人做生意是连赚钱赔钱都搞不懂，他只知道有钱跟没钱，有钱跟没钱跟赚钱赔钱不一样。有些你现在看得到有钱，原因是什么？因为你收了很多应收款，听懂我意思吗？所以收了应收款就花掉了，最后发觉到今天有一堆的应付款，对，了解这个概念。然后一旦付不出来，生意就倒了，财务嘛。我等也会跟各位谈，包括各位在做事业也是一样，你要除了自己当中要认真做，赚钱是一回事，我告诉你赚多少是一回事，存到多少钱是一回事。尤其当中很多会理财的人，当你在低潮的时候当中能够撑过去，那才是关键。可是很多赚到钱的时候没有未雨绸缪，赚到的钱用掉，等到不 OK 的时候就开始没有 balance。 OK 好，是财务。第三个，传统老板要会的是什么？人事。你要会用对的人。很多老板当中为什么到最后的时候你发觉到生意倒，用了不对的人被骗钱嘛，你听懂老师概念吗？要不然用了不对人当中，到最后才发觉客户都被他的底下的人给得罪光了。老板有时候，有些人当中位居高位者，高处不胜寒，但位居高位者有时候不了解底下的状况，等到事后发生问题之后才讲，原来是这样。老师要跟你，有些中高阶也是一样，当你组织做大，将来做大了之后，亲爱的，你的伙伴的状况，底下的人收入，底下人在市场碰到什么问题，你都要清楚，不然会变成不知道他们的状况。你看到的跟他们实际上遇到的问题是不一样的。有没有听懂啊？有听懂了这概念了哈。 OK 哈，所以我们刚刚讲到，这是我们在第二个在运作的时候的关键。好，来第三个部分来说的话，创业的到所谓从上业者跟上班者的不同啊。第三个部分来，大声告诉我，一般的上班族叫尽什么个人责任？好，所以上班族当中常常就是我把我分内的事情给做好。好，可是当你尽个人责任的时候，你没有转换到为整个企业负责，各位，你发觉到你在组织环境跟文化就没有办法开展起来啊。而且当中就是尽个人的责任啊，那会造成一种情况，也是在传统事业跟传销都会出现一种情形，这种情形会造成整个团队没有办法顺利的运作，叫什么？叫本位主义。好，这可以说是整个团队没有办法凝聚跟发展一个很重要的核心的思想。好，亲爱的，来看到我这边啊，先别急着抄。我们一般讲传统事业当中有三个单位当中，如果假如他们没有以整体的观念来看，这三个单位一定是彼此互相对立的。这三个单位叫做什么？第一个叫做财务，财务跟谁当中一定是对立的？财务跟生产部门、生产研发部门一定是对立的。为什么？因为生产部门觉得我要生产出好的产品，一定要有很好的 R&D。各位听懂我意思吗？很好的研发。可是怎么样，财务部门会觉得一件事情，第一个，公司赚到了钱，你也发现财务就很空，就觉得赚到了钱一定要守下去，只要花钱就会怎么样，就会没钱。他财务的部门的负责的就是把钱给守住。可是问题，生产部门在制造的，他觉得我要制造更好的东西，我本来要足够的资金。所以当你发觉到生产部门生产出来的产品不具竞争力，他就会怪财务部门，因为你把我钱扣太紧。可是财务部门当中，当发觉到公司营收不 OK， 他就会认为生产部门不 OK， 而且他常认为生产部门你花了那么多的研发费用，你研发出什么屁东西来？各位听懂我意思吗？这两个是对立的。什么时候这两个对立的不会那么严重？直到牵涉到第三个单位，听懂我意思吗？第三个单位叫什么？叫行销部门。对，行销，对不对？行销常常觉得什么样？是花钱创造营收，所以行销常常跟财务讲是一件事情，我们要做广告，我们要做活动，我们要做促销。常常提的这些东西是让财务部门口吐白沫的。财务部门当中只会要求一件事，那你告诉我，好，可以，你花怎么样1000万的广告费，你要做多少业绩，做不到怎么办？听懂我意思吗？财务的角色就是一件事，你花多少钱，你要赚多少钱回来嘛，就那么一翻两瞪眼嘛，是不是？行销部门讲一件事情，不是，这问题，这些钱本来就要花的，我可以预估，可是做了做不到，不是我能决定的。问题我不会卖不出去，原因是什么？是因为生产部门生产的产品太烂了。
那生产部门当中不会认为生产的烂，是因为你们太不会卖了。对，各位听懂意思吗？你把它转换到传销，不一样的道理。这个行销部门叫什么？这个行销部门叫组织。这个部门叫什么？叫老板。老板加这两，有没有听老师的概念？所以常常讲一件事情，不是是要不然就是你的策略不对，要不然你的产品不具竞争力，你要给它包装的更好。那老板常常想的一件事就是，我的产品这么好，怎么可能卖不动呢？所以两个之间讲，如果大家都站在本位主义，永远不会有共识，因为你们的思考点是 total different。 有没有听懂了？有听老师概念？好，我们再来转换一看，你看看，好，上线，嘿，下线。如果这两个都本位主义，你觉得我当一个上线怎么当得轻松？最好就是每一个下线当中，对不对？就是都独立，但独立了之后当中还会推崇我，听老师概念吗？这是上线最理想的状况。就下线的状况就是最好我什么都不用会，上线就出来，而且或者是等我要用的时候就拍三下神灯，上线上线耶耶耶耶出来，听懂我意思吗？哈，当我怎么样上线当中，现在我要光环你不应该存在的时候，上线上线，你就收吸回去了，对不对？所以他希望上线是该你出来的时候出来，没有叫你出来的时候你就不要出来，听懂我意思吗？如果以这样的角度这两个部分来说的话，亲爱的，他们两个之间永远不会有共识，因为永远是立场相对立。有没有听懂了？有听到老师概念了，苏老师一再跟各位讲到一件事情，我说真正在做企业的人，企业主当中，或是在做传销领导者，基本上来说，他不是从本位主义当中去思考啊，他必须是要为整个企业负责。所以你看，老板在看是什么？老板在看，有些老板当太看财务，会造成财务抓得太紧，没有施展不开来。有些老板太在乎生产，他认为产品好，他不管行销。有些老板太业务导向，听老师的概念了吗？他的产品当中没有怎么样，在新的一代当中不断的进步，对不对？这都是变成当中是他 focus 在某一定的领域，但是没有全面性的在看。那领导者也是一样。老师之前就跟伙伴谈，我说真的会做组织的人哦，你就会很清楚的知道一件事情，你的组织长久要做得好，最重要传销做什么？第一个当中，你当然是要把你的磁场给做好。各位，磁场叫什么？叫环境。你看老师讲，很多公司有时候老师讲很认真的在做，但为什么做得不好？为什么业绩起不来？因为你磁场不够热，你磁场当中不够有吸引力，所以你伙伴来了之后当中就发觉到一件事情不 OK。你听老师概念了吗？有时候伙伴你也看嘛，你说大家都知道，我们现在很多公司都用 OPP 在运作， OPP 有人没人，决定性因素是什么？决定因素不一定是 OPP 讲的好不好，决定因素是这个 OPP 进来会进人还会死人。你听懂我意思吗？当这个 OPP 最近状况很好的时候，有时候当你发觉到气氛对了，第一个进来的人通通都加入，人们就会不断的想把 OPP 给挤爆，没位置他来抢。各位听老师概念了吗？当这个 OPP 最近状况不对，对不对？会死人，大家众人就跑，上线逼得要死，公司逼得要死，没有人敢进来，因为进去之后再也没出来过。开玩笑，就是进去了之后，当时就死了啊，是不是这样的情况？对不对？要不然就是气氛冷，要不然就是抢线的抢线，听老师的概念吗？讲负面的讲负面，对不对？哈，要不然整个状况就很差。所以那个问题是什么？那是信心问题，那不是技术性的问题。有没有听懂了？你不是说所有的 OPP 当中人一定要多到什么程度，但是你要看大会场有大会场的做法，小会场精致有精致的做法，你要找到你的风格，你要让那个磁场整个是 OK 的。你说我们在组织里面在运作，什么组织会有业绩？比如说开组织绩效会议，大家在讨论我们组织怎么样做，大家很有建设性，很有战斗力。什么时候当中大家会不想来开会？就是那个开会是批斗大会，每一个人来就是开始怪下线，怪上线，上线怪下线。现在我告诉你，那个会绝对不会有结论。你在公司的会场里面，大家都在讲我们怎么做得更好，你就发觉到那个磁场就会造成大家伙伴越做越好。那个会场大家都在讲一件事情，对不对？我可能做到这个月，你呢？我还撑一个月，听懂我意思吗？好，那另外那个人哦，他上个月已经离开了，听懂老师概念？大家都在那边讨论这些东西的时候，老师讲不是人不好，不是状况不 OK， 是整个磁场不对。你听懂我意思吗？朱老师有跟各位谈到说，我说很多领导者有时候当中很迷信会场人要很多。有时候很多闲杂人多，时候问题也多。万一里面有一个人，他是专门不负责开线，他是我们组织或者公司的毒瘤，他是专门在会场里面拉线抢线。各位听懂我意思吗？什么叫拉线抢线？他不开线，他就每次到那会场就来，然后看落单的，那叫毒蛇嘛。听懂我意思吗？看哪一只母鸟飞走了吃他的蛋嘛。听懂我意思吗？哈，他就在那边看来看去，看来看去，一个落单就坐在旁边，然后就很假装关心对方，
啊，亲爱的，你新加入的啊，啊，对呀，对呀，对不对？那要好好的，好好的做，我们公司真的非常棒哦，对不对啊？那你上线哪位啊？啊，他就瞄一瞄看看，然后这个他说瞄一瞄，你上线哪位啊？我上线没有来，上线怎么会没有来呢？上线就觉得这课我自己会来啊。哎呀，当上线不是这样当的啊。你看我下线每次来上课，我都陪他们来啊，我这样我的下线都会很幸福啊，对不对哈？哎呀，这样上线这样不行啊，下次我要跟你上线讲一下，对不对？他说，那问题是我上线就没有来。哎，我跟你讲，你这样真的选错线，做传销跟对线是最重要的。好，你这样子不行的。可是我已经加入了，不是没办法啊。什么意思？你老公的名字没有用啊，听得懂我意思吗？各位，你老角色概念了，这个人就算有业绩，就组织领导者，就公司，你都必须要去处理。你不因为不能因为他有业绩不处理，因为毒蛇会蔓延，而且破坏游戏规则而得到业绩的人，会造成大家的价值观错乱，会认为是不是我都要这样做才 OK。越守规矩的人是越没有未来，所以当守规矩的人就不会做了。听懂我意思吗？我的下线只要去会场，再也没回来过，永远都怎么样？我在会场再遇到他是已是别人线。再回首一百年生，听懂我意思吧？对不对？你的下线当中，谁敢把人丢进去？我跟你讲，要不就是很多上线变得神经紧张兮兮，只要有人聚聚在旁边一直盯场，就怕有人跟他接近，对不对？只要跟他讲一句话，你看什么？我的线呢？我的线呢？听懂吗？这母鸟就出来，我的线，我的线，我的蛋，我的蛋，对不对？就开始，然后就会藏一堆我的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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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不对？然后就发觉到一堆大家只负责孤蛋，对不对？哈，对不对？那这时候当中，你就发觉到这个整个会场就怪了嘛，对你整个磁场就不对了嘛。那伙伴当进来之后开始会分彼此了嘛，是不是这样的情况？开始划区域嘛，对不对？然后开始来对抗嘛。那你这种情况之下，你怎么能够磁场当中长久气氛会对？我就搞不懂。对，那这问题是什么？在于没有一开始致力去做磁场。我想真的会做企业的部分呢，就是你办公室的环境要先对，你的人要先对，你人先对了之后当中，对不对？你才 OK 嘛。你那环境是全部大家来吃早餐，从十点钟吃到十二点半。四点半大家好高兴去吃中餐了，听懂我意思吗？他们家只是来吃的，对不对？那基本上你那个环境磁场当然不对，你不可能会有产值或是有竞争力，可以听懂我意思了？但是很多伙伴当中在做业绩，永远看自己，对不对？有人在做业绩的方式是以伤害别人来做自己的业绩。老师要跟各位讲，当一些人在伤害到你的组织的时候，伤害到你公司的竞争力的时候，就算条件再好，都必须忍痛割爱。好，你说老师，那我的组织里面会场就有这样的毒蛇，可是他有业绩，他能力也很强，可是问题是，公司不会把他开除啊，公司不把他开除，到你没有权利把他开除，可是问题是你可以不欢迎他进会场，你可以不欢迎他跟你们的组织一起运作，听懂意思吗？就是那么讲法，就是我祝福你自己在运作，但问题是我的会场因为你有些行为当中，可能我们的伙伴当中没有办法这样运作，因为这样子会造成很多其他的伙伴就很多的情绪，很多干扰，有些领导你干扰的是什么？就是你组织每一天都有人跟你讲这些事情，讲到你完全不知该如何是好，万一你是那种个性又温和的，你就陷入天人交战，你也不会放狠话，你也不会跟你姐讲不出口，你不要来了，听懂我意思吗？然后你的伙伴又一直跟你讲，那他要来我就不要来了，就哭了，听懂我意思吗？他哭了之后你也哭了，然后一堆人哭完之后，那个人继续在会场，是不是？那这种情况之下，你就必须要去了解，你没有办法又怎么样长期的角度来去思考的时候，这些问题就会一直存在。听懂意思了哈。另外的部分当中，除了这个所谓打造这个磁场，那各位还有一个就是你要打造你组织对的这个文化，是不是？那有的人的组织的对的文化就是那种对抗的文化，那对的文化完之后不叫对的文化，是会造成伙伴一直竞争。那有些人竞争的对象都选错对象，要不是跟上线竞争，就跟下线竞争。听老师的概念，那个敌人找错人了嘛，对不对？有人专门当中就是，哎，我觉得，哎，我只要当中我做起来，对不对？我做起来当中，我跟我上线就是一个竞争对手，然后我下线只要起来一点点，他将来就是我的敌人。所以很多人是带着太多传统的竞争个性来到传销，他始终没有搞懂传销当中是团体战。各位听老师概念了哈，但这些东西要清楚，所以注意到一件事，有的时候你的伙伴，有些能力很强的伙伴，很容易出现这样的状况，竞争个性很强。好，如有雷同，纯属巧合，好不好？好，就老师，我现在讲这些东西，当时我们一般在看到很多公司、很多组织，老师我看到一些问题，我尽量让各位知道。好，然后各位讲，如果假如自己是这样，要去调整；如果你的伙伴是这样，你要去处理；如果是没有，那恭喜你，将来要避免这样的状况出现。好，你对的文化，对每一个人感恩上线当中，每一个人疼爱下线，你组织当中大家在合作，追求最大的共同利益，这种情况之下，组织才能长久的发展。很多组织当中来说，有时候刚开始传销有一种理论，我之前跟伙伴谈过，叫摩擦理论。摩擦理论，好，
这个东西是很早之前当中有一些公司或是领导者当中在运作的方式。什么叫摩擦理论？摩擦理论就是我要让业绩做大，我就是什么设定三个团队或是四个团队，这三个团队或四个团队照着他们彼此的竞争，听懂我意思吗？照着他们彼此的竞争，然后当这边比较弱，给一点资源让他去跟他抗衡，不会造成独大，就会冲撞，然后就觉得业绩会起来。可是问题当冲撞到最后的时候，你整个组织就会散。有人出现茫然的表情，什么叫摩擦理论？就是他跟他是我的下线，他们两个本来很好，因为就是怎么样，他业绩做得很好，也不会刺激到他，因为他以他为荣，耶，听懂我意思吗？哈，他业绩很好，他有好高兴，我没业绩没关系，只要他好就 OK。所以当中我是老板或是我是上线，觉得这样子不行，说要造成他们两个潜在的对立，所以我跟他讲就会讲他的不对，跟他讲就会讲他的不对，听老师干你吗？讲完他们两个就很对立的时候，他业绩做到200万，他就认为我要拼过你，我做300，听懂我意思吗？他做到300的时候，他不行，我要自己买货买200，我变到600，变到600的时候，天哪，我跟你拼了，我要800，听懂我意思吗？哈。没多久，好，我是这个人，我就想说，那我现在有2000万的业绩，但是最后这两个因为对抗，不是这个走，就是两个都走，有没有听懂啊？有听老师概念了哈 ？OK 哈，竞争要良性的竞争，竞争不要造成伙伴的对立，不然将来是整合不了，感情伤到底整合不了。OK 哈，所以我们在谈的时候一定要很清楚。我现在在讲的时候，这样讲这些东西的时候，我其实一边在跟各位讲这些概念，一边的时候，各位就是其实，在传统事业嘛是赶快，听懂我意思吗？就是如果你的家人当中还有在做传统的，或是你叫家族事业的部分，请你一定要注意到一件事情，有些做生意的原则是怎么样，是同的。你只要当中了解做生意、做企业的方式当中运用在传直销当中，你才能做大。好，你一定要把这不同的思考方向再去看。好，所以我们讲说第三个，从上班族到创业者当中，是从尽个人责任到为企业负责，也就是你怎么样从本位主义啊，从本位的主义当中来说的话，到怎么样打造磁场跟文化。各位听懂我意思吗？做传销最重要的打造磁场跟文化，磁场文化，文化磁场，一直要不断的去思考这一点。所以有一些公司组织，其实你本来可以做得很好，但现在问题点是什么？花太少力气在打造磁场跟文化，花太多时间在追求短期的业绩。我不是说短期业绩不要追求，是你没有把职场文化怎么营造好，业绩起来怎么起来怎么回档，那个是短期的，它不是长期的。OK 哈，一定会很多的干扰啊，所以我们所谈到第三个部分。好，那第四个我们讲到这个所谓的一般当中，这个创业家当中跟一般伙伴不同的是在于，一般人当中来大声告诉我叫什么独善其身，就是把我自己顾好就 OK 了，听懂我意思吗？有一些伙伴的确是这样一个情况，你也不能说他错，可是他没有办法把组织变得更大，原因是因为他没有办法从独善其身到领导众人，好，他就是没有办法当中去做组织。好，来亲爱的听这边，来看到我这边，我要跟各位谈一个东西哦，就是很多人来做传销或者很多来做组织，常常最常把一句话挂在嘴巴上，我不会跟人相处，我不会跟人沟通，我不知道怎么带人，我不会带组织，我觉得带组织很麻烦。老蒋，从现在开始你把这个东西给丢掉。好，记住一件事情，对创业者跟领导者而言，喜不喜欢跟人互动，喜不喜欢跟别人交际来往，这些东西都不是可以被列入考虑的因素、考量的因素，因为你要成功的创业就必须要学习跟人合作。有没有听懂这个概念了？你听懂这个概念了哈？这个从来不是选项吧？你不能说我要跟人家合作，跟不要跟人家合作；我喜欢跟人家相处，跟不要人家相处。你要做这个传直销事业，你要做组织，你就不管你会不会、习不习惯，你就要这么做，就那么简单一件事。你要创业，你当老板。你说我不懂财务，亲爱的，你不能不懂财务。听懂老师概念了吗？你不懂，你要把它搞到懂，不然你就准备倒，就那么简单的一件事情。你说很多人啊，什么老板创业，老板娘负责管钱。老师要跟各位讲，你要记住一件事情，你不要说你老婆负责管钱就 OK， 为什么？会计跟财务是不同的，很多老板娘不是财务，是会计。听老师的吗？什么叫会计？就帮你记账营收，他不会帮你分析财务结构，对不对？那所以他只想的一件事，少发一点薪水，听老师的概念了吗？哈，多收一点钱，收钱早一点，发钱晚一点，对不对？哈，然后你迟到扣2倍，听懂我意思吗？哈，所以他是负责以会计的角度，是会帮你得罪人。以财务的角度，他看得出来问题到底在什么地方。你每一天结算了之后，等我们下午会讲到这个东西。很多人在做生意当中会看财务，包括各位他会规划财务，听懂我意思吗？赚到钱，钱要滚出钱来。但是很多老板当中，连真的老实讲实在话，很多包括传销商也一样，你一个月到底赚还赔，有人根本算不出来，根本搞不清楚，只知道没钱。没钱是因为赚的不够，还是花的太多？没钱是因为赚的不够，花的太多，还是因为理财失败，还是因为当中自己太热情，太容易被骗？我告诉你，很容易很会行销的人，通常也很容易被人家行销。就是各位，你是那种销售高手，我跟你讲，销售高手也很容易买东西的啦。
因为销售高手有时候你已经训练出那种很感性、很有感染力，所以那时候稍微感染感染你就买了。你听得懂我意思吗？这就很简单的一件事情啊，对不对？有时候当中很多白领导者当训练出来胆识很强，然后很冲，很冲的时候当中也会带出另外一个缺点，叫做事情的决定太草率、太莽撞。有听老师的概念？看到什么东西，没关系啊，买，对不对？你说那3000万的买，听懂我意思吗？买完讲3000啊，我以为是300，少一个零呢，对不对？听老师的概念，就是变成会这样子的一个情况，那个都是一体两面啊、哦，一定要记住这个概念啊、哦。所以我刚刚讲的时候，很多包括我讲这些传统的经营都要搞懂。会计不等于财务啊，所以很多人你会计记账也是一样，记完账你要看得出来钱不见在哪里，你钱流向何方。有人每天记账，记账不分析，那记账要干嘛？记账记好玩的，只有每一个月痛一次，记完发觉到花太多，下个月果然还是花这么多。各位听老师概念了是不是？哦，你要从里面当中去分析啊、哦。我等会再跟各位讲。我一直觉得做企业或是在做事业的时候，老师一再强调，我觉得财务是最重要。有钱可以让你留得青山在，很多的传统生意、传直销事业，很多做不下去，都是因为钱的问题，可惜了。各位听懂我意思吗？那回头再回想，再回首来时路，很多伙伴有时候家里面钱回首来时路，不是没赚到钱，是赚到钱的时候，钱很容易来的时候，也很容易不见，守不住，对不对？为什么？因为没有危机意识，因为当有钱了有安全感，听懂我意思吗？想买一些房子跟车子，换取更大的安全感。果真创造了极度不安全感。好，这是我们所谈到的这样概念啊、哦。邓老师在跟各位讲。好，第五个部分来说的话，其实我们刚谈到哈、哦，第五个部分来说的话，叫做一般的上班族来大声告诉我，叫从什么、哦、被动等待。所以很多上班族等着被动的等人家，对不对？等人家交办我事情，我来做。那你做老板、做创业家的时候，当中叫主动出击，你根本不能在那边等。老蒋说，你的下线今天带人来跟你谈 case， 你今天行程满档 ，OK。但当你的下线今天没有带这么多人来跟你谈 case， 你空档的时间太多，你就要杀出去做开发的动作。可是很多领导者是在那边等，了解老师的概念了，是思考看看到底有多少时间在用在谈 case。我们讲基层的行销人员，所有的行销学都教一样东西，基层的行销人员当中每一天至少要去拜访两个客户，面对面谈两个客户，你听懂我意思了吗？但面对面倒推回来的时候，看的是什么？是你看一天到联络多少电话，你联络多少潜在的客户，一天当中至少拜访两个客户，原因是什么？你长久以来累积的客户才多。第二个是什么？累积经验的速度快。很多的新人当中成长为什么不快？老师讲说，各位去看，原因就在什么？在于谈 case 谈太少，太少了，量太少，一个月谈不到几个 case， 他经验怎么累积？对不对？很多领导者，你刚开始进来的时候，你怎么谈的？管他什么对象，就尽量讲讲讲讲，讲久了之后当中就会讲了。对 ，case 谈太多了嘛，虽然也谈死很多人呐、啊，对不对？哈，很多领导者当中半夜午夜梦回，回头一看，鲜血流山海，白骨堆如山，谈死很多人，对不对？可是问题是你谈了，至少你大功告成。任何的一次挫败，或是任何 case 谈不起来，都是加速你经验的累积。创业的是最重要的是那个结果，那个中间的过程要累积。可是很多伴，我们怕他受伤，所以我们帮他谈。我们帮他谈，就不要让他失败的经历，平老师概念嘛。可是会变成你的伙伴，没有那个过程，心理素质不够强 ，case 的经验也不够。等到哪天你放他自己谈 case， 他谈的时候，你下巴掉下来。你不能想象你可以教出这样的下线，听懂我意思吗？他可以讲成这样，然后讲出这个话术，你从来没听过，然后讲的道理也不对，然后讲一般正常人听完绝对不会接受，对不对？哈，你才知道一件事情，天哪，我没有教好。我觉得那是一个很重要的关键。有时候跳，就是人要跳脱。就像有时候我在看，或者我在什么咖啡厅或什么，我说看有些妈妈教那个小孩，哦，他小孩吵成那样，他觉得他小孩很乖，听得懂我意思吗？哈，真的小孩有的时候他真的吵得不得了，然后也不会看一下。我不是说要小孩像成人一样，你好好的看，有些小孩当中像轰炸机，因为人家端咖啡，他碰到撞到一个咖啡跌下来，当中也不会讲对不起，还瞪你一眼，当中你干嘛站在这边呐、啊，就走了。不能他看他爸妈两个继续聊天，聊得很开心。我想说，天哪，这样子教小孩的这些人当中，如果早知道是这样的话，应该颁政府应该颁一个禁令给他，不准生小孩，免得教的当中来说品质。哎，我跟你讲，这个是有根据的。我昨天当中在跟一个新加坡的一个国际公司的老板聊，然后跟张曼社长我们就一起在聊。聊的时候当中，他就谈到一件事情，他说，因为他们就谈到说移民啊或什么东西，就开始聊这些有的没有。他说现在新加坡最近当中进了很多的中国大陆人啊，去移民到那个地方。他说那假如移民的条件什么，这是闲话，就是讲聊天而已。聊了之后，他说：“那问题是，那为什么？他说，那我们印象中，比如说你移民加拿大、移民美国，是不是要做移民监？对不对啦？对。你要说，那移民新加坡要不要做移民监？要不要做移民监？他的移民监很少，不用那么多。
很短的时间，对不对？跟加拿大是不一样，三个月。对，我跟你讲，如果你有更技术移民当中，你要他人的特质当中，你甚至连那三个月不做满也 OK。然后他们就，那我们就觉得很奇怪，为什么他们不用？他说新加坡的政府非常聪明，他要的那个移民，有时候你是有专长的移民，你是有学历的移民，你是有特殊能力的移民，或是你的质感条件好的人的移民。移民的时候，他要的不是你，他要的是你的小孩。我们一般有些国家要你的移民是要你的税金 tax， 听懂我意思吗？新加坡的经济很 OK， 他不要那个税金，他要的是种。我讲说，他说移民的他的设定学历脑袋什么东西，所以他要的时候当中，因为大家很多人会移民新加坡，不是因为他的环境，是因为你的小孩在那个环境，不是因为他的那个市场或怎么样，是因为你的小孩新加坡可能觉得又会英文又会华文，很有竞争力。第二个是那个国家虽然是警察国家，但是蛮安全的，对不对？很多人就会认为这样把小孩移过去，所以他要的不是你，要的是你的小孩。为什么？他说这些小孩如果将来他从小把这些人把小孩摆在那个地方，新加坡将来都是好的品种，会越来越有竞争力。觉得心机好重哦，你听懂我意思吗？我们在听的时候当中，他们政府因为那有他们政府有些网，我觉得有道理的，你懂我意思吗？他的一个国家的竞争的提升是透过质感的提升，所以他要的就是那种当然未来当中是在世界上有竞争力的对象，他要的根本不是在短期那个税金，他要的是那个后代，就是他从小就说小孩移过去新加坡人，就是这样一件事情啊。OK， 好，各位听得懂我意思。你在运作的时候，我觉得这也是一个很重要的核心。那我们有些伙伴不是就在那边等，对不对？等很久，那等不等的时候，你就要杀出去。这是我们在传统当中跟所谓的创业者当中跟上班族一个很大的一个思考的不同点哦。不要当中在这边被动的等待，你要主动的去想我可以做什么样的事情。OK， 好。第六个，我们讲一般的传销的这种时候，创业家哦，跟一般的伙伴最大的差别点，来大声告诉我，刚刚讲过。传统上班族叫什么？以时计酬，所以以时计酬叫做养成的习惯，叫做混时间。很多人非常会混时间，他不是故意的，是因为他长久以来养成的习惯，就是反正我到会场没什么特别事情，没有台 case， 我就在那边东晃，跟这个聊聊，跟那个聊聊，时间就过去了，一天就过去了。你聊就要聊建设性，没有聊建设性，你宁可杀出去当中开 case。会听懂我意思吗？对不对？我们刚刚讲，你一天当中来说，至少一个基层的行销人员，你至少当中一天当中要谈两个 case。各位亲爱的，如果你是领导者，你下线当中有三五个目前在带的主力线，有一些伙伴已经是独立的了，对不对？那另外一些独立的线，他们自己会谈 case。你那三五个伙伴当中，每一天当中带两个 case， 你一天可以谈四到五个 case， 你的产值才会高，对不对？可是很多伙伴不是啊。现在问题点是你没有 case 在谈，就算你工作时数再长，你没有绩效跟成果，没有收入。好，这是我们一般讲说做